崭新小锅。哎呦，八爪鱼、龙虾、梭子蟹，简简单单一小锅。哎呦，哎呦妈，他妈这大鲍鱼！来点料酒，香醋，加点生抽。来点啤酒，来都来了，给大哥点说，数我老哥，漏他一小锅。先来个虾，皮皮虾，亲爱的老铁，如果你也一样喜欢吃海鲜，给大哥来个双击，加个关注。来，老铁，来一个深海的大章鱼，大不大？见没见过？爆头！不，空的。漂不漂亮？玫瑰花一样。捞个大鲍鱼，今天这个鲍鱼大不大？哎呀，哎呦喂，哇，屎包子也大。咦，这个不要了啊！哦呦，哇，大肉，过瘾。大海里的玫瑰花，喜不喜欢？喜欢给个双击，捞它！哦哟，不辣不欢，大章鱼。必须半斤一个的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大屁股，鼓掌。那就不吃了啊，老姐。来点汤。面包蟹，捞一个。平底锅，干它。哇，
么完整。哇，满满的都是火。来，小爆头，满腹经纶。操作线开喽，哎，还行啊，线松去掉，这个不能吃，哎呦，线齐，哎呦。一天不吃虾，浑身都难受。哎呀，露个小龙虾，嚯，带黄的啊。嗯，母的。吓到！做了蟹，搞起来！大公蟹啊！看看肥不肥？哇！嗯哼！蟹风。满满的都是肉。